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丹，欢迎回到台南夜市。但今天这个活动发生在白天，所以我想应该改成台南日市。在我们这个大家系列影片里面呢，这次要介绍的是善德堂前往关子岭追思祭拜塔林的过程。善德堂的主神是李府山尊王，他的大将呢，因为会用点字的形式，所以又称点字大将。而善德堂这块庙地呢，有他的地基主宰。碍于篇幅的关系呢，这段故事我们下次再说。简而言之，这几位地基主呢，就与李府山尊王产生了冲突。陈大帅呢有意当神，因此就由清水祖师居中协调，引荐到关子岭火山碧云寺修行。工程圆满后，至开基玉皇宫领旨，官拜都督城隍。另一位黄大帅不愿意当官，喜欢自由自在，因此就由林家设立一个大帅府，供奉其牌位。而善德堂追思祭拜塔林属不定期的活动。上一次呢，已经是2017年，这次出动了正殿城府城隍、清水祖师、济公长老、中坛元帅，以及城府城隍令与大帅令做大轿。另外还有李府三尊王的大驾，大驾后面还绑上了两根钉棍。到了关子岭后，先前往天公庙参拜玉皇上帝，再至碧云寺参拜观音佛祖。接着一行人便前往宝塔准备开箱祭拜。黄大帅也降价表示非常感谢大家的用心，但此处修行之灵众多，不管怎么准备都是不够的，必须麻烦清水祖师来化石。在三落香之后呢，烧化资料便完成了祭拜仪式。众神与众人和观音佛祖辞驾后呢，就回堂安坐。喜欢我的影片吗？麻烦大家不吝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